今天讲一个非常关键的东西啊，就是我们如何查这个电路图，一些重点，也不是非常啰嗦，就非常简单直接。在出现故障的时候，我们查这些重点。今天我们展示的是一个五系 F18的车型，我们输入完车架号之后，进去就是这个界面，就是这个是原厂检测电脑的界面，这个就是普通的这个电脑检测界面。其实我们能发现，控制单元数、控制单元列表在没有联网的时候都不显示的。那么我们在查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进来之后全都是这一个界面。我们进来之后检查流程也都一样。我们选择这个什么车辆处理之后，我们要查的也是找的这个是功能结构，包括这个专检也是找这个功能结构。当我们找到功能结构之后，其实它进去之后吧，就是两个这个状态。那么什么驱动装置、底盘、车身、驾驶员辅助。那么其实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在处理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今天比如说我们重点找一个叫做五伏电源故障发动机的，我们演示一下如何找。你们如果不是连那种正版的专检，如果不连那种厂家服务器的话，有的可能是查不到的。那么查不到怎么办？必须得连车，连车才能查到。连车才能查到这个东西。那么我们今天展示一下的，比如说供电，我们点开，这个里头有的你展开之后里面它没有这个选项，那不是你找的不对，它就是没有。那么你只需要把这个什么连上车，诊断到实车上就可以能查到。那么我们今天展示一下就是什么呢？五伏电源这个故障是怎么找的？比如说我们举几个例子，我们说五伏电源故障。那么这个东西指定是发动机系统的。那发动机系统有爆震、有怠速、有点火开关。这个点火开关不是指的那个钥匙门啊，这个你一展开就告诉你了，这个是什么？点火线圈的。那么我们今天要找的是五伏电源故障，那是在哪了？是在供电里头了。我们实在找不到，我们点一下加号，你看这里头有大概什么样的介绍？这不有介绍吗？我们有的时候我们点它，比如我们点这个五伏执行器，它可能就显出来个电路图。还有一种是你点它这边什么也没有，那没有怎么办？那你就直接点供电，就把所有的罗列出来。这个时候你再去找去，比如说我们今天找了一个故障叫五伏电源故障，那么对应的就是什么呢？传感器、执行器、电源，这不告诉你了吗？对应的是传感器、执行器供电。那么我们只需要显示出来就可以了，这个就是电路图了，不需要太特殊找，这种就是直接找就能找着。但是我们再展示一种，比如说发动机那个点火喷射继电器，那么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再做一个这个故障展示啊，就是说这不是说点火喷射，比如说我们再展示一个查一个故障，我们随便演示一个啊，比如说我们我们演示一个什么东西，稍等一下啊，我们再展示一个其他的，比如说我们今天展示一个供气的一个故障，供气是什么？空气流量计、进气压力传感器、什么空气质量计、增压器调节。但是我们今天可以展示一个故障的查询电路图，比如说我们查这个，你看循环空气减压阀这个就没有这个电路图，那么我们还想找这个东西怎么办？我们只需要点它。但是你终于发现这个问题了啊，这个里边就不带电路图。我们马上换成这个专检来诊断这个相关的这个位置啊。我们仍然是发动机电子系统啊，我们仍然选排气机构。这个时候啊，不是选供气机构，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这里边是有电路图的。那么你这个时候用这个电脑，你没有电路图怎么办？就是连车诊断，只有连车诊断才能。目前市面上这种什么盗版这种的，就是这样的。所以我们今天就要用这个。我们比如说我们查一个电路图，我们在检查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我们今天可以发现一个东西，就是什么？比如说循环空气减压阀啊，或者说我们找一个什么更简单的叫减压装置压力变换器，就是增压器调节这个真空电磁阀。这个电磁阀其实我们在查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有一个情况，就是说这个电压阀有个传感器执行器电源，这个电源啊怎么去找它？这个是有讲究的，但是我们只知道是发动机电脑供电的，但是我们不知道这个电源是怎么来的。我们展示另外一个电路图，仍然是找供电，为什么？因为它需要有电源。
那么我们就找供电，这个供电当中会有一个叫做什么5伏电源、12伏电源，那怎么办？我们点这个传感器执行器12伏电源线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放大这张电路图，我们发现一个东西，当时我们说的涡轮增压器调节电磁阀，在这个电路图上又画出来了，又画出这个电磁阀了。那么我们这个时候会发现它有一个特点，跟5伏电源故障的布置逻辑非常类似。那叫什么？12伏1、12伏2，还有个12伏3。那么这种情况下，那么检查流程、检查方式都一致，但是它有点不区别啊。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现在量这个没有电了，我们找到这儿了，知道是电脑没输出。那么电脑没输出，难道就是电脑坏了吗？宝马这个不需要你们这个什么有什么规律，就是必须得知道。我们再继续找发动机电子，就是发动机电脑供电。其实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啊，宝马是这么结构，其他电脑都是类似于这么结构，会有一个叫做主继电器的。这个主继电器是什么逻辑呢？就是奔驰车上有一个叫做87供电，或者是什么一些其他车辆上有一个这个供电，就是发动机电脑传感器的供电是受着发动机电脑控制的。更简单来说，就是发动机电脑控制这个继电器，让这个继电器来工作，然后工作出来的电呢，再给发动机电脑使用。这个总线段就是控制，就叫87供电。比如说你钥匙门打1档，收音机档位就叫做什么那个什么总线段2，然后你打钥匙门2档呢，就叫做总线段15。但是你打2档的时候它也亮，只有发动机电脑这个控制电源就叫做87供电。那么正常诊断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这有一个什么这个保险，但是它这两个地方会有一个叫 15N1，还有一个 15N2，还有一个叫 15N3。那么这3条线，这3个保险对应的就是这3个电源的这个保险，就是给这儿使用的。那么我们查完供电之后，比如说我们再查一个其他的电路图，比如说我们现在需要检查一个车身上的故障，比如说啊，宝马车辆，我们查一个那个转向柱吧，这个也是比较能查的。比如说我们现在查转向柱无通讯，查电源线。那么我们查完之后，我们已经看出来这么些东西了。但是我们现在想查15WUP 这个东西指定是并联的，但是它实际你看就一条线连过来，但是你还想找这个唤醒线，那怎么办？你现在这里找不着，你就不要硬上这里去找去了啊！我们马上换一种方式，我们上其他控制单元找，因为我们知道唤醒线跟什么有关系啊？跟这个驱动总线有关系。驱动总线是哪儿？就 PD 看嘛，PD 看有关系。但我们这个时候你看电路图，PD 看上都连什么了？气囊电脑、汽油泵电脑、发动机电脑、变速箱电脑。那么好，我们马上回到变速箱电脑去找它。我们回到变速箱电脑去找什么呀？是找那个唤醒线都连什么东西了啊？一定要注意啊！你必须得知道我们现在要找什么唤醒线。哎，你没发现这张电路图？马上就画出来，这个唤醒线上有一个叫 X123，这个 X 指的是节点的意思啊，就是这个点同时分出来好几条线。我们点开它之后，它告诉你在这儿了，但是我们想看全车怎么看？注意啊，左下角有一个文件，点击这个文件，马上跳出来这个电路图了。只要是这张电路图里画的，这是不是全都连着一条线？这个图是不是就这么找到了？那么我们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找这个通讯线，通讯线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当时我们发现，只要发现有节点的情况下，我们点击文件就一定会跳到这个总览这张图里啊，就一定就跳到总览这张图里了。你想修什么，你想找什么，中间有什么东西并联了什么东西，全都是这么来找的。但是我们今天以这个为基础，我们再找一个别的电路图，比如说我们现在找一个这个保险丝，这个保险丝可能同时连了好几个东西，
那你就是说，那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怎么才能查到这个保险丝到底都连什么东西了？今天找一个就是比较经典的一个东西啊，宝马的 ABS 电脑。当你测量 ABS 电脑在无通讯的情况下，那么这个车 ABS 无通讯，并且少了一个保险的情况下，我们怎么去找这个电路图？比如说，我们 ABS 电脑无通讯，这个 F2的保险丝烧了，我们换一个上又烧，换一个上又烧，但是我们是不是怀疑 ABS 电脑短路了？我们给 ABS 电脑拔了，它也烧。但是我们在看这张电路图的时候发现没，这张电路图都是一条线下来，但这张电路图往旁边画了一个箭头，什么意思啊？它分出去线了。那么我们想知道都分出去是什么玩意儿，这怎么找呢？点击保险丝，仍然是点击文件，那么就跳出来了。这个保险丝从哪来的？受什么东西控制？分出来的线都连什么东西了？那么这个车我们看一眼，连 ABS 电脑了，还连了4个门拉手。那么这个车辆到今天到目前为止频繁的烧 ABS 电脑，那你说是什么东西坏了？那是不是就有门拉手坏了？如果你不参考这张电路图去找，那你说这个电路图，你是能知道这个车是因为门拉手有问题之后影响到了 ABS 电脑无通讯吗？这个也是找不了的。那么这张电路图在维修过程当中，我们以这种相同的方式来找的时候，其实多种多样，只要是你想找，都能找到。而且这个东西分的非常清楚。宝马有一些东西你找不到的话，就上这个一般车辆电气系统去找，就是这种东西不分类，它跟什么都不连着，什么点烟器、喇叭、行李箱、风扇这种东西都非常特殊啊，就是这车企很多车可能都没有这个风扇了。这个风扇是干什么的呀？是散热的，就是说有一些电脑热量特别大，就给旁边安个小风扇啊，是用来给它散热的。这种东西就是不进行分类，它就单独有一个，特别是像这 OBD 诊断插座，最容易出现没有电。OBD 诊断插座没电的时候，其实这个车的 OBD 诊断插座5系可能差点，7系好像都是连2个东西。那这个也是连了俩，一个是网关，一个是诊断插座。但是这个它也没画，它没划分出来2个，但是我们一点它仍然是有。你看这张电路图就看出来了，它不在中间分，它直接从这个插头当中同时就分出来了2条线了。这就是一些电路图的初步检查这个流程，只要是绿色的这个些字儿，全都可以点，只要是绿色的字都可以点。点击完之后，右侧有线角布置，有零件描述，还有什么安装位置，全都有这个东西，都是通过这张电路图来找过来的。那么我们想找拆装文件，就上修理保养去找。你发动机的故障就修发动机。那么故障查询功能结构，还有一个叫什么零件结构？这个零件其实你可能一下子看不出来，但是我告诉你怎么找这个东西。我们今天比如说我们研究一个，我们今天找一个冷暖空调吧，或者说我直接找一个更简单的中控锁。打个比方说，这个中控锁我们在查的过程当中，我们现在要做一个使用，好，展开之后使用。比如说我们现在有一个叫 A122，但是这个 A122你没发现有一个代表什么数字 A？那么这个 A 是用来干什么用的？我们又回到这个部件结构，他说带 A 的部件就指的是那个 A22啊，A122啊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点进去之后，我们一直找到 A122这个位置，我们就看着了，对应的就是这个东西。这里其实有几个介绍，就是有什么你就看什么。第一，这个零件的图片，但是它还有另外一个，它俩是一模一样的啊，只不过就是分配置，它可能是显示的状态不一样。那么还有一个什么，这个东西的一个介绍。其实你可能说其他东西也都有介绍，比如说什么这种的，只要是有这种，它都会给你介绍，告诉你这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，大概的一个功能介绍。这个电路图的一些基础使用就是这样的。那么你在维修过程当中，你查这个电路图的时候，会出现几种情况，你必须要有这个意识。比如说我们今天查这个故障，可能说这个故障实际啊
它根本就没有连更多的东西，但是我们也仍然有必要去点一下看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连了更多的东西。比如说我们点这个天线，其实我们有必要去看一下它是不是连了更多的东西。那为什么老少保险？我们就看一下，结果我们点开之后，我们发现它同时连了2个东西。其实这种情况下，就是你检查问题处理的一个维修标准。而且还有一种情况，这一个电脑上同时有2个保险，一个40A，一个50A。那么我们就要分析，它为什么要装2个保险？它装一个保险好不好？为什么装了一个这么大的保险？40A 这个保险是非常大的。那么我们在想什么情况下能用上40A 的保险？这是我直接告诉你啊，宝马这个车辆的启动电脑是不走单独继电器的，就是这个40A 的这个保险直接给启动机使用。我给你们展示一下这个关于启动这个电路图。其实有的时候说宝马没有什么启动继电器，其实它有的。这个启动继电器装在哪里了？装在这个进入启动许可电脑里，只是电路图可能不给你体现出来。现在的老一款的电路图都是给你画出来的，现在都不给你画，就是什么启动信号叫什么50嘛，叫总线段50，就是启动。这个启动连哪去了？连到控制这个启动机上。正常那个40A的保险丝是进到这个电脑之后，经过电脑内部的一个继电器来控制之后输出的电到这个启动机上。它为什么要经过电脑？是需要监控这条线的状态到底是什么样的，并且这条线还需要分给电脑内部的一些其他零件使用。这就是一个常见的几种电路图的一个检查方式，就是我们在维修过程当中可以参考这个。特别像是这种宝马，就是这个电源发动机电脑供电这一块，就这个5伏电，确实和12伏这个电确实比较啰嗦，有的电路图一下子都引不出来，必须要通过这种方式来引一下，你才能看到这个电路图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。所以这个车辆在维修过程当中，比如说你查这个压力传感器，其实我们都知道它是一个5伏电源嘛，但是这里头是不体现的，必须要单独去找这张电路图。